流行一百年来，对不对？但是问题是那个那些衣服的话，我想各位是不能不知道的，不知道。台湾目前为止处于这种状态，即使你从事饭店业或一些娱乐的劳动状况都知道，其实台湾的渔民要越活越远，它都是有很多污染的关系。好，各位请翻到第195页。一样，这就是一封 email， 对不对？好，一封 email。好，那 Mr. 伊西达，伊西就是石头，达就是田，所以叫石田小姐 ，OK 哈。然后呢，寄信的人是什么呢 ？Kelly Miller， 对不对？然后你看文末的时候就看到说，他是一个 program manager， executive education， 所以他是管教育的。然后呢，收信人就是 Mr. 伊西达。好，然后 your inquiry， 还记得我跟你讲过。Inquiry 就是我去一家公司询问对方的商品、价格或服务内容，叫 inquiry， 这是个叫 inquiry。I N Q U I R E 这个是文言文，白话文叫做 ask。I N Q U I R E 叫做 ask， 然后 I N Q U I R Y 这是文言文，白话文叫做 question， 懂意思吗？对不对？那我再讲一次，那你会对一家公司问什么问题？价格、服务、商品内容，没错，对不对？所以有人会说，你们语言中心有办什么考试？这是 inquiry。李老师下学期还会上过一班？我不知道，这叫 inquiry。OK， 问我们谁？不知道。好，那第一个动作做完了，对不对？第二个动作干嘛？很快来看哪一块的什么 ？B 行嘛，对不对？好 ，Thank you for your response regarding to management global change proposal。可见 Miss 伊西达是来问过这个东西。It's great to hear from you again。所以第一段解释为什么会有这封信，是因为 Mr. 伊西达去他们那个教育机构去问有没有这个课，对不对？所以我拨信给你，你懂什么？好，第二段 ，Could you please review attached material？ 请你打开 attached material and select the most appropriate speaker to meet your training needs。好，第一段说，请你打开我的附件，要选择最 appropriate speaker。可是就请你可以选课的。可见，因此你可以推论，那寄给他的附件是什么东西？课程内容，没错吧？课程介绍，听懂是吗？好，第三段，once we have your thoughts， 一旦我们有你的思考，意思是什么？一旦当我知道你怎么想的时候，确定你的想法了。所以其实讲白了说，一旦我们知道你怎么想的时候 ，we could put together a comprehensive proposal covering academic input 什么什么什么，我们就可以怎样？所以换言之，如果您同意。请做以下的事情，对不对？我有你的想法，我就可以为你做什么事。最后一段 ，please get in touch， 对不对？请保持联络，对不对？好，那大概是四段哦。那我们看一下，第一题啊，他说 ，What is the purpose of this email? Thank the customer. Ask for preference. C. Request a meeting. D. Apply for a quote. 大家想一个。答案显示 B， 询问对方的偏好，对不对？因为对方说要来上课，可是我不想你要上什么课，对不对？所以答案是 B。第二个呢 ，What kind of company is Lawson Associates？ 他们是一家什么样的公司？提供什么的？教训练嘛。所以答案是一个 A 嘛，对不对？所以你看这是在不经看内容的情况下猜对的东西，对不对？光看标题哈。好，我们回过头来看一下文章内容哈。他说 ，Thank you for your response regarding 就是 about 的意思哦 ，regarding 是关于。Regarding 是关于的意思哦。好，刚刚第一个问题他说，这一题答案 select the most appropriate speaker to meet your training need， 对不对？请选择你觉得最适合的 speaker。可见他在问客户的什么 preference 嘛？什么叫 preference 啊？偏好嘛，对不对？哦，所以这是答案。那如果说第二题的答案的话，应该是第二题的答案的话，我猜应该是在第32页吧。哇，好，这不是。那可能没有，其实刚刚都已经有看到，其实他们就想要训练了啊。那我们不管了。好，接下来是，We can build a package to suit your learning objective。我们可以建立起一个 package， 什么叫 package？ 套装服务，对不对？然后去符合你的 learning objective。它 IT 是什么叫 objective 啊 ？objective 是什么意思？目标、目的嘛，对，去符合你的目的哦。所以这两个东西已经证明这两题哦。那 thank you for your response， 关于什么东西呢 ？Regarding the major global change， OK 哦，管理全球的变化这样的一个 proposal。所以 proposal 是谁提的呢？教育训练公司提的。然后你回了我们的东西，
然后呢 ，It's great to hear from you again， 很高兴又听到你的消息，表示不是第一次联络。Now I'm pleased， 就是 happy 的意思。You are interested in exploring ways， 什么叫 exploring 呢 ？Explore 就是什么？就是探索、探究、去了解哦。To move forward，OK、okay, 哦，然后要进一步往前哦，对，就是学习嘛，对不对？然后呢 ，I have discussed your idea with Bruce and Jeremy here。Now we are confident， 什么叫 confident 呢？我们很有自信 ，We can build a package to suit your learning。Objective， 好，我们确定可以符合你的学习需求。Now, could you please review the attached material？ 既然是 attached， 就是 email， 对不对？哦，那里面的材料其实是什么东西呢 ？Select the most appropriate。什么叫 appropriate？ 记不记得？什么叫 appropriate？ 恰当、适当的哦。A P P R O P R I A T E， 这是一个那个 appropriate。好，那 to meet your training course， 什么叫 meet the？Meet your training needs， 就是叫做达到你的学习目标。Meet 就是达成，达成 meet the need， meet the demand，、哦、就是达到你的学习目标哈。那、哦、the first address contains the profile， 这为什么叫 profile 呢？叫做速写，速写，速写。然后呢 ，of all of our speakers who are available to deliver presentations on the key area you outline， 就是对于您所概略提到的那些关键词。的领域的话，我们拥有这些讲者，对不对？哦、所以就是，所以本身他的那个给他的附件那个就是 profile of speaker， 就是我们本身那个讲者的人物简介啊，懂什么 profile 这个字吗？那接下来是 you will notice I have highlight， 什么叫 highlight 呢？强调这个事情 ，technology transfer 哦，技术转移 ，global marketing leadership entrepreneur 叫做什么呢？创业精神哦 ，and innovation 什么意思啊？创新嘛，哦 ，a key theme， 什么叫 theme 啊 ？theme 是什么意思？主题，哦，好 ，innovation 是创新，然后呢 ，theme 是什么呢？主题，哦，然后呢 ，for your consideration， 列入你的什么 ？consideration 是什么意思啊？考量，对，很好。然后说 ，I have also suggested we factor three company， 什么叫 factor 呢 ？factor 是把什么列入考虑？Factor 这个字本身指因素嘛，对不对？他说我们把以下的东西列入因素呢，把什么列入因素，记录什么东西呢 ？OK， three company visit while 什么呢 ？While participants are here and these are always well received， 哦，把三家公司都列入考量，然后这些东西都是什么 ？Well received， 哦，在这里是 participant， 是参与者。那如果 well received 本身指接收良好，在这里当然是广受好评的意思，哦。And constitute 就是。组成一个 variable hands-on condition。好 ，hands-on 是什么呢？你在 mobile 01的话，会怎么看到很多 hands-on 的文章？表示他真实把那只手机拿来评测给你看，叫 hands-on， 实作叫 hands-on。哦，实作叫 hands-on 哦。那 addition to a program， 所以本身他要找了三家公司，然后的话里面的讲者，然后那些也都是广受好评的讲者，对不对？那组成一个什么呢？实作的来当成我们。Program 的一部分。那 detail on seven companies, okay, that might suitable are attached separately. 其实那些公司的话，都会附在我们附件里面。好，接下来呢，一旦 once we have your thoughts, 一旦我们有知道你的想法以后呢 ，we will put together a comprehensive 这个词给我念一遍哦 ，comprehensive 叫做整体性、通盘的 proposal。涵盖什么东西呢 ？All academic input. Academic 是你在学校的学业或学术上的，所以一些学业上的学习叫 input， 对不对？那 case study 是什么东西？商管的人都想学 case study， 什么 case study？ 个案研究叫 case study。好，然后 material, visit and social event， 包括一些社交活动 across the 10-day period， 所以他们的教学课程一共有多久时间？十天对不对？然后它有在里面的话，有包含三间是干嘛？是实作的，有还有另外七间是什么？参访的 ，Dino 是吗？所以一共几间？十间教训课程，一共有这些字哈。然后十天 ，our 什么呢 ？our estimate 我们的估算呢 ，will be at the same rate as the 什么呢 ？Hostel group 哦，大概会跟他们的收费差不多哦。然后说 ，but adjusted to reflect the increased length and intensity of the course， OK。那在这里的话，我们看一下什么叫 intense estimate 是预估值 ，at the same rate as a okay hyper group and but adjust to reflect， 但是会调整来去什么反映说去增加它的长度 intensity 这个字叫那边 intensity， 你说你的课程的强度哦 of the course 哦
像跟一般大英文比起来，这门课就比较重，就是有比较强的 intensity。那 please get in touch if there is anything else you need in advance， 预先哦 ，you approve meeting next week。好，大家先这样哦。好，跟我们很快翻到第196页，一样，搞清楚文笔，它就是一封 email 对不对？又是一封 email 哈，然后呢，寄件人是谁呢 ？Josh Taylor， 收信人是谁 ？Dear customer， 所以这是对一个人对很多人讲话，对一个人是对很多人讲话，对很多人讲话，所以没有特定的对象嘛哈。然后所以因此，你去看一下上面的话，收件人叫做 undisclosed recipient 的，什么叫 recipient？ 收件人，所以表示那收件人被放到 BCC 里面密件部分，所以收信人知道是谁？不知道，并不知道。一对多的时候，像我寄信给你的时候是这样子，一对多的时候，我没有显示出所有的 email， 答案是没有，叫做 undisclosed recipient。好，第一段写什么呢 ？In the latest business venture, we focused on how to build better relationship with your customers. OK， 所以在最新一期的 business venture 这个东西里面，我们专门在讲这事情，可见 business venture 应该是某种刊物名称，懂什么？对不对？所以最新一期的。所以第一段在讲什么呢？我们最新一期的东西在讲些什么东西？内容是吗？第二段在讲什么呢 ？As always， 一如往常 ，we talk to successful entrepreneurs at the top， 在封面故事会去拜访、参访一些什么东西呢？成功的企业家，然后呢 ，to find out how they got there， 他们怎么达到现在境界的 ，and what tip they can give to those yet to make the journey， 对不对？所以 tip 是什么？诀窍，问问看他们有些什么诀窍，听懂什么，对不对？所以第二段在讲这件事情，人物专访，懂意思吗？所以因此提到人品的时候，分几段，第二段，第一段在讲本期杂志的特色是什么，第二段在讲什么，我们的人物专访，第三段呢 ，The June edition， 六月份的哦 ，A business venture is ready for you to view online， 目前为止已经可以 online 的看了，对不对 ？And we'll reward。With a chance to win a free a year subscription 什么东西，这是一个商业活动。如果你怎样，我就怎样，对不对？这是最后段在讲一些促销的活动嘛，对不对？重新再讲一次，第一段在讲什么？第一段讲什么？在一起搭车讲什么，对不对？第二段在讲什么？我们的人物专访。第三段呢？商业行为就我们的促销方案嘛，对不对？这样听懂是吗？好，那我们看一下第一题 ，What is the purpose of this email？ 这封 email 的 purpose 是来干嘛的？这封 email 的 purpose 是来干嘛的？对不对？这是什么 business venture？ 对不对？是怎样？是来讲一个什么东西 ？To announce the recent publication， 在宣布最新的出版。而这个出版物叫什么 ？Business venture。你们有没有学过 adventure 这个词 ？A D V E N T U R E。adventure 是什么？以前我们小时候都看过一部卡通，叫做 Tom Sawyer's Adventure， 叫《汤姆历险记》。或者是我小时候不听的小时候。啊，冒险故事对，冒险故事哦，叫 adventure。所以 venture business venture 叫做商务性的投资，而这个投资是有什么的？是有风险的，然后叫 venture， 叫这个 venture。好，那在我们最新一期的 business venture 哦，第二题呢 ，What who is the email intended for？ 这封信是寄给谁的呢 ？A finance management， 寄给财务专家、财务管理人。第二个呢 ，readers in business publication 哦。商务出版物 的读者，第三个是 contributors to a magazine， 就是一个杂志的 contributor 本来是贡献嘛，对不对？所以就是投稿的人，你听懂什么？那第四呢 ？employee at makepub.com， 所以举一下这封信写给谁的？写给订户的，还是写给管理人的，还是写给作者的？写给订户嘛，哦，所以这里答案是哪个？这里答案是什么？这里答案是 B 哦。所以这两题答案是 C 跟 D 哦。你看 ，with ready for you to view online and www.makepublications.com， 对不对？哦，您就可以看了。可见收信的是谁？读者，收信是读者哈。好，那我们看一下第34的这是抱歉了，应该是196这篇文章哈。他说，我们最新一期的 business venture 有 focus on， 什么叫 focus on 呢？专注于哪些事情哈 ？Venture 是投资 ，focus on 是专注于 how to build better relationship。就 customer， 如果跟这个客户建立起比较好的关系。第二个呢 ，international expert， 什么叫 expert？ 专家，国际的专家呢？他说 ，on client satisfaction， 什么叫 client satisfaction？ 叫客户什么？
满意度 ，OK 哈。然后呢，这个人名字叫 Jenny Sloman CEO 是哪家公司的 CEO 呢 ？Of Garrett Enterprise 呢？他做什么事呢 ？Give us her insight and advice. Insight 就是他的见解，往内看叫 insight， advice 叫做什么？建议 ，OK 哈，独到的见解和建议哦。然后呢 ，Also we investigate 这个是 Garrett Enterprise。抱歉，这里写错哦 ，insight 这个是什么？是指见解，他见解，他眼独到的眼光叫做。我不是这样说的。接下来 ，investigate 叫做调查，他去调查，我们去调查什么呢 ？Business insurance，OK、okay, 哈，商务什么商业的保险 ，and how to get the best deal on the market，OK，、okay, 如何得到市面上最好的 deal， 一笔交易嘛哈、哦、，and looking forward to comprehensive coverage， 什么叫 comprehensive？ 又来了这个字，刚刚讲过这个字叫什么？全面性的通盘嘛，对不对？哦，还记得保险的 coverage 是什么意思啊？纳保范围。好，那 check your insurance review。好，他们有一个单元叫做 insurance review， 叫保险什么？保险的评测。所以等于说，你知道很多保险业务员都去帮人家做保单鉴检，你知道吗？为什么？去检查别人保单有没有少什么东西？一定要对不对 ？OK， 好，对不对？好，那这样的动作有两个好处嘛。第一个，说服对方说现在的保单有什么不好的地方，那本公司的服务有什么好的地方，对不对？第二个，同时了解一下你的客户的财务状况，知道你要推荐什么。所以每年五月的时候，很多业务员都很热心的帮别人报税，你懂是吗？这是一种行动，因为大家都很讨厌贴表单。那结果呢？那这份杂志有一个单元叫做 Insurance Review， on page 32， 对不对 ？For a summary， 什么叫 summary？ 摘要哦。Not of what we found， the result might surprise you。结果，结果可能会让你感到非常意外。结果呢 ？As always， we talk to successful entrepreneur。好，谁是 entrepreneur？ 企业家哦。At the top, to find out how we get there and what tip 我刚才讲的是 tip 是什么意思啊？诀窍。He can give those yet to make the journey 还没有走上这一步的人，就是老鸟讲给菜鸟听。结果呢 ？In the edition, we interview Japanese electronics, okay, guru. Electronics 是电子业的 guru。guru 的话是梵文，你知道吗 ？guru 就是长老，或者是本来是指丛林里面的巫医啊、长老啊那种地方叫 guru。那其实，在梵文里面的话 ，guru 就是老师、上师的意思。guru 这个字 是长老、上师的意思，老师的意思哦。那叫做什么呢 ？Ajo 什么呢 ？Karasawa， OK， about his past, present, and future aspiration。好 ，guru 就是大师。然后呢 ，aspiration 是它的什么？它过去、现在跟未来的志向哦。然后 check page 17 for some great tip he gave the reporter。然后他们的撰文记者是谁？叫做 Leanne Thomas。然后呢 ，when Leanne Thomas caught up with him， 哦，遇到 Thomas at the Global Electronic Expo in Frankfurt last week。所以他们两个为什么会有这段对白呢？是上个礼拜在法兰克福的一个什么东西？全球电脑展 ，OK 哈、哦、，Expo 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展览嘛 ，Exposition 是吧？好，那我们看下一段，他说，在这里 catch up 不一定是赶上哦，而是遇到哦。然后呢 ，The June edition in Business Venture is ready for you to view online at the www.mag-publications.com。Why not check our online survey？ 为什么不上网填填我们的线上的 survey 呢？Now while you're there, and tell us how you like business venture, 对不对？你喜不喜欢我们的 business venture? And we'll reward you. 我们会回报你。Reward 在这里指的是回报哈。要怎么回报你呢 ？With a chance to win a 3-year subscription to the online version. 所以你填个问卷，有可能会得到一年的免费什么线上版本哦。然后呢 ，subscribers on the print edition will receive your copy shortly. 哈。然后可是如果是猎鹰版的人的话，你最近就会收到你们的杂志的哈。好，大概是这样子。各位，我们请翻到第197页，一样。寄信人是谁？玛利亚。收信是谁 ？M。标题是什么 ？FYI。什么叫 FYI 啊 ？For your information， 给您做参考。FYI 叫 For your information， 给您做个参考。你以后可能会寄个。保险或投资理财相关的讯息给你的客户，对不对？那通常可以写成三个字 ：FYI for your reference， 给您做个参考。好，那什么呢 ？Question 一样 ，Hill， 这到底是个地名还是人名还是什么东西？不清楚哦，来继续往下看。来，第一段 ，I'm writing to let you know about how pleased I am with the contribution, Mrs. Hill。
Meg during her time。所以他第一段他讲说，我为什么写这封信？因为我对于这个人真是感到非常开心，他真是做太好了。所以这封信是来干嘛的？夸奖一个人，多么希望可以收到别人夸奖你信。你懂什么？对不对？我是写信来克诉的。好，第二个呢 ？Throughout the 2 months she has been with us， 可见 Mrs. Hill 跟他们一起共事多久？2个月，对不对？然后呢 ？She showed an excellent attitude to her work， 态度一级棒。Work long hours， 都愿意加班，没有一休。And even weekends to help us throughout what has been a very busy period。所以在我们本公司很忙碌的时候，连周末都愿意来帮我们，听起来非常好，新鲜的肝。好，第二段在讲他的善行嘛，对不对？第一段我夸奖这个人，第二段我讲他的善行。然后第三段呢 ？Over the 10 years I have been here， 我已经在这里待十年了。I have seen many interns， 什么叫 intern 啊？这些人他们。实习生，我遇过很多实习生。However, Mrs. Hill stand out as an exceptional， 所以她真是少数中的少数，可见她真是非常棒，对不对？你现在上网 Google 实习空格，她会自己跑出来的关键词都是好的，是不好的。实习空格血汗，实习空格冠老板，实习空格剥削，实习空格低薪，都没有想实习空格心得，实习空格感恩，实习空格没有放关心的，对不对？所以，台湾人干什么东西心得，干什么心得。对 ，OK。我运气还不错，其实我觉得，不过说真的哈，反骂都比留下东西。说真的，自己讲话小心点。好，所以这三段结构知道吧？第一段我来夸奖这个人，第二段他做了好事，第三段呢怎样呢？我从来没看过这么好的人，对不对？接下来我可能会怎么做？以后他可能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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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对？你懂什么？好比说，以后大家都来我们公司，我们会不会雇佣他？一定会的。你懂什么？我再讲一次，第一段讲这个女的超棒。第二个，她做了什么很棒的事情？第三段，以后如果再遇到她的话，我会怎么做？这样听得懂什么？好，这样会哈。好，那我们看一下在第197页的两个题目。第一题 ，What is the purpose of the memo？ 答案是什么？夸奖人家嘛。答案是那个 A 嘛，对不对？Mrs. Hill 是谁呢？他是什么职业的人？因为他是 intern 嘛， intern 是什么？实习生嘛。可是他还是个谁？学生嘛。答案是什么？答案是 C 嘛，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我不停的在做这件事情，搞懂文章结构，知道内容主旨，搞懂文章结构，知道内容主旨，跟你以前看文章的方法不太一样。换成是你，一定会先看题目，再回过来试图在每一段里面找到关键字。你会不会这样做？会嘛，对不对？但是我现在告诉你，这样做是没有必要的，会浪费那个大量时间。我是因为要解释给你听，才要花这么多时间。我如果考试的时候，我就直接用这种方法你过去了，把这个动作确实做到，回家练，听懂什么？好。这不是因为我已经知道答案了才这样讲的，因为我真的是这样解题。你不信的话，那下次你可以拿一篇我没看过的 UCL 来玩玩看，就电子档拿来插水里，插到网上去，网上直接看，可以的啦。以前托福八我都这样玩过的，所以这个是实用的技巧。来，我们看一下这篇文章。他说 ，I'm writing to let you know how pleased I am with the contributions, the contribution 的贡献哦 ，Mrs. Hill has made during her time with the legal affair department 哦，所以什么叫 legal affair？ Legal 是什么意思？合法的，对不对 ？Illegal 是什么？不合法的，对不对？所以他们公司他在他们的地方工作 ，legal affair 叫公司的法务部，法律部门，听懂什么？法律部门。然后呢 ？Throughout the 2 months she has been with us， 在这个又待两个月以来，怎样呢 ？She has shown an exceptional, excellent attitude to her work， 态度良好。然后 working long hours， 长时间工作 ，and even weekends 什么？连假日都不放过，周末哦。To help us throughout， 度过什么东西呢？在这里是度过什么东西呢？度过什么东西呢？Throughout 是从头到尾嘛，对不对 ？Attitude 是态度哈。然后呢 ，What has been a very busy period 就是旺季嘛，对不对？就像那个财务会计公司，如果你以后考上记账师的话，从这个月到五月底的话，大概就是免税。什么叫免税？你知道吗 ？Banquet 都不用再税了 ，OK？ 因为最近会计公司都在拼命帮客人干嘛？在报税搞账务哈。然后呢？
贴 her commitment 叫做投入支持献，说献身比较夸张了。台湾单位还在聊，也在说投入哈。然后呢 ，enthusiasm 知道吧？这是什么意思 ？enthusiasm 是什么意思？热情哈。然后 and especially the sense of humor， 而且还有什么感？在忙碌当中的时候还非常有什么感？非常有幽默感，对不对？所以有人说要是为什么会说冷笑话？我刚刚说在这种工作环境，如果不幽默一点的话，就去了。但是我 now and什么的 her sense of humor are much appreciated 哦，对对哦，所以热情 enthusiasm sense of humor 是那个啊 appreciate 我记得什么叫 appreciate 大家都欣赏他的幽默感。Now and she is liked by us all 好，大家都喜欢他，对不对？所以能力强，态度好，然后又有幽默感，大家都喜欢他，有天时地利人和。然后呢 ？Indeed， 的确 ，Mrs. Hill has made herself almost indispensable。Dispensable 是像尿布一样，这个可抛弃式的叫 dispensable。那如果一个人是 indispensable 是什么意思啊？哎，不可或缺的，非常好，不可或缺的哈。To us 哦，叫做一世成主顾，用过的都说好，对不对？希望你工作的时候，人家可以这样评价，对不对？就是就像说你分组的时候的话，希望你成为别人要争取你加入那一组的人，而不是害怕去跟他加入那一组的地方，是吗？懂我意思吗？这一点我还蛮开心的。目前为止的话，不管干什么，跟我分同组的，通常还蛮开心的，就是，人家还蛮喜欢跟我分组。然后呢 ，and we will be sorry to see her go on June 30。所以什么时候他要走了？6月30号，对不对？他要走，因为他依依不舍。所以我过去的所有雇主的话，大概都会跟我预约未来，不过我都没回去就是了，这点还蛮不错。所以跟各位讲，我以前在南卡曾经这样工作过，后来我当兵的时候是在2002年3月8号退伍，可是我在2001年的时候，我后来的老板就先预约我了，你知道吗？所以我从2001年10月就开始领他的薪水了。所以一个月那时候给我20000块，我一个月只要跟他开会开4次就好了，所以平均开一次会有5000块代价。那啊，为什么他愿意这样做？因为他确定我会去他们公司上班，你知道吗？然后等到我退伍的当天，我是跟他办公室的公司主管。啊，为什么我可以做这件事情？因为我以前付出了不少东西，而且跟老板碰面的时候，等于是我在当兵期间每一次跟老板的碰面，都等于是在面试，你知道吗？对，他要确认这个人可以升任主管。对啊。这也是种压力啊，不过我觉得也希望各位可以有这样的机遇啊，也希望各位可以有这样的机遇。所以 有空的话，真的可以去参加我们学校，多多参加一些就职博览会，你知道吗？去看一下行情。啊，南凯的参考，以后可以成大参考一下，或者别的学校参考一下，看看说不同学校以后会碰到不一样的问题，你懂什么，对不对？那要求越机车的，你的身价就越高，就是一般两瞪眼的事情，对不对 ？Lexus 跟 Toyota 有什么差别？8个字嘛。近朱，我们哪家？专注完美，然后怎样？近乎苛求，对，不能苛求，就没那个身价。讲白一点是这样子。好，那接下来呢？他说 ，All the 10 years I have been here, I have seen many interns， 看到很多 interns 是吧 ？OK， 很多菜鸟的实习生。However, Mr. Hill stand out as exceptional. Exception 是除了什么以外，还是这个词 ，except。那什么叫 exception？例外，对不对？所以这个人如果是 exceptional， 表示他是什么的，独一无二的，别人没有像这么棒的，叫 exceptional。那结果呢 ？So she deserves special recognition for her excellent work， 对不对？他真的是对于人家特别注意到他，真的是实至名归。我叫 deserve， 还记得 deserve 这个字？还记得 deserve 这个字啊？那时候我们叫过 conserve、deserve、reserve、preserve， 还记得那几个字？什么叫 conserve 啊？生态保育、环境保育、古迹保存，对不对？那如果说一个东西为了防腐，为了怕它坏掉，或者是说一个金属涂上不锈钢，或是涂上那个防锈漆，叫做 preserve，P-R-E-S-E-R-V， 还记不记得？对不对？那叫保全嘛，对不对？那如果说reserve 是什么意思？这个地方留下来给你使用，对不对？你的使用权嘛，所以去咨询中心叫做 I didn't make 什么。Reservation， 对不对？好，对不对？那什么叫 deserve 呢？就是你该得的，不管是好事还是坏事，叫做 deserve。那他说 ，and I would wholeheartedly，whole 就是全部 ，heart 就是心，所以是全心全意的去干嘛呢 ？Recommend her for a position in Marshall，
after she graduated from business school， 所以她如果退休以后的话，我绝对全力推荐她。Now I would be happy to welcome her back to the department on a permanent basis。什么叫 permanent 呢？这句话讲得很重，这个有点 permanent， 永久的，意思说本公司永远欢迎她回来，能够被大家夸奖。对，真的就是一句话。啊，请问一下，你人生什么是价格贵还是价格便宜，所以才会给你机会？价格贵，价格便宜的时候，人家会让你试试看。价格便宜的时候，所以我当时证明我自己的时候，我一个月薪水只有5000块。啊，当个研究计划的工读生，我只要负责打字就好了，可是我却负责写计划。嗯，就看你干不干，对不对？你懂是吗？对不对？就表现得像一个计划主持人一样。可是当时我只要负责打字就好了，对不对？啊，这件事情为我换来了不少东西，你懂是吗？也换来我今天在那里讲述。所以，你如果一直非常爱计较那件事情，我知道经常受讲的话一定会虚荣的，但是我自己就是一个例子的，就是说在我还很便宜的时候，我做了不少事，然后我帮老板完成计划，写了网页，还教他学生怎么写网页，你懂是吗？啊，也知道各式各样的东西，也上台简报参加比赛，然后带学生去北部，然后也带学弟妹去参加比赛，也得了全国性的奖项，做了这么多事情，我一个月值5000块钱，你懂什么的？对，像公司一样，我一个小时只有70块钱。真的啊，换来我毕业后退伍当公司主管，对，就看你怎么玩嘛，对不对？就是，所以我觉得在你便宜的时候，也是你证明你自己能力的时候，但是你要选对地方，对不对？因为有些工作经历比较没有办法做坏的累积，可是有些地方是可以的，你懂是吗？你在某些地方办，因为公司人员少还是多的时候，你比较容易切入到核心角色。少的时候，听懂对？公司人员组织少的时候，你比较容易切到你的核心角色，因为蜀中无大将，廖化做先锋，听懂对不对？那你这个菜鸟进去，你只要敢扛的话，很多时候你就有机会承担大，你就在履历上有很多东西可以写，你懂是吗？我觉得这个各位思考一下。当然，我不是叫你说啊，钱都不要，每个人都有需要钱啊，学生时代很穷，就自己思维哈。好，各位那个，请去往下翻，我这样会不会像说教？来，各位请翻198页，198。希望不会觉得我这种想法迂腐很老派哦。写信的人是谁呢 ？Linda Carter， 然后收信人叫做 Kimberly Thompson， 对不对？好，那标题叫做 Temporary Hair Stylist 的临时的什么 Hair Stylist？Hair 就是头发 ，Style 就是。对，所以是 hair stylist 是什么？发型设计师是够高张的人哦。然后参照号码456号，这绝对不会考保险。然后呢，标题第一段 I saw you advertise， 对不对？所以为什么会有这封信？因为我看到你的政策广告，所以这个人是在干嘛的？求职应征的，可以吗？第二段呢 ，I have 5 years of experience， 的所以第二段在讲自己的条件，会吗？第一段。为什么这封信？因为你看那广告，我回信给你，我来应征。第二，讲我本人的什么条件，我具有哪些丰功伟业，我做过哪些事，我正在干什么，对不对？第三段 ，I believe my skill， 我相信我的技巧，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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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后面会不会写说，接下来我该怎么联络？一定有嘛，对不对？如果你愿意给我机会，我可以怎么做？所以这三块已经很清楚了，懂我意思吗？对不对？好，所以因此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哦，在第一题 ，What is the purpose of the email？ 这封 email 是写来干什么的？答案是什么？有 apply for a job。你看，至少你答对一题了，不错，有前途。第二呢 ，What is Linda Carter's employment status？ 他目前为止在干什么？要写第几段？第一段、第二段，对不对？我们第二段哦，我们看一下第二段讲什么呢？第二段的第一行有没有看到？他说 ，Here I work 3 days a week as a stylist and a beautician。这个字我在今天之前从来没看过，但是我猜得到，因为 music 叫做音乐 ，musician 叫什么？音乐家，对不对？所以 beauty 叫做美女，把你变成美女叫做什么师？美容师嘛，对不对 ？OK， 这样好不好？所以我会学到单词的哈。所以因此，这个人一个礼拜工作3天是全职的兼差的，全职的，不是脱职的，什么？兼差的嘛，对不对？所以第二礼拜什么？你啦，哦，听我哦，听得懂逻辑吗？一个礼拜工作3天应该是兼差的了，好，对啊，李老师一个礼拜在那工作几天？8天的，对不对？
那 trend 是什么呢？ trend 就是什么？时尚流行嘛，对不对？所以答案是哪一个？啊？ A 嘛，第三题答案是什么？答案是 A 嘛，对不对？哎，你看，你根本没看本文，你就答对三题，那没有遗憾的吧？那快速解答的感觉并不错哦。那第四题呢？ On which day does Mrs. Carter most likely work？ 他讲到说他在刚刚讲到一个礼拜工作几天，三天。那你要如何推论他哪三天在工作？那就是讲你哪三天有空就知道了，哪四天有空就知道你哪三天没空，这样听懂是吗？听懂吗？对不对？所以在什么时候他会跟他讲我哪几天有空？一定在第几段讲联络的时候嘛，对不对？那所以你看在第三段两个地方有讲到星期几，最后一行嘛 ，I'm generally available on Tuesday, Wednesday, and most weekend， 对不对？星期二、星期三跟周末有空，因此逆推什么时候没空？星期一、星期四跟什么？星期五，所以就是这样子嘛，对不对？很聪明哦，所以我觉得，这就是这在考什么？考什么逻辑啊？这不是在考英文哦，这在考什么逻辑嘛？对不对？讯息他有没有直接告诉你我什么时候有工作？他没跟你讲，但是你可以反推，你们知道吗？哦，那第五题呢 ？What my Mrs. Carter not be suitable？ 为什么不适合这个工作？再讲他自身条件，哪个是对他不利的条件？要在第几段找？第二段找。如果你超过一分钟找到答案，能活到我下一段讲座。好，第二段，然后很快用 browsing 的方法。第一个有五年经验是不是好事？好事嘛，对不对？好，第二句话先是兼差。第三个看第二段 ，Given me a very good knowledge and current health study and trend， 我知识丰富是好事还是坏事？好事，绝对不是扣分。I am self-taught， 什么叫 self-taught？ 我教我自己，表示他有没有受过专业训练？没有，有可能是坏事。接下来呢 ？Always willing to learn， 我一直都愿意学。面试的时候，如果告诉对方说我愿意去学，通常对方的反馈就是你还很多什么懂，你懂是吗？面试的时候告诉对方我愿意好好学习，反馈就是你有那个东西不在状况内，你懂什么对不对？好，那 I also have good knowledge of beauty product and treatment， 又了解美容产品跟美容的处理方法，对不对 ？And happy to share my answer， 啊，还愿意分享。所以刚刚讲这么多事情，只有哪件事情可能有点不太完美 ？Self talk， 对不对？哦，所以因此下一题答案是什么呢 ？C 吗？答案是哪个？答案是猪嘛 ？She has no formal qualification， 她没有正式资格，表示她有没有去美发学校训练过？没有。她有没有专业执照？答案是没有。听不懂。大概就这样子哈，所以这就是一个，你会发现就是除了英文以外本身的逻辑推理哈。第一题他说 I saw you advertisement for a hair stylist in Sydney News Online， 好，可以，而且他们在雪梨嘛哈，雪梨在哪州？澳洲在南半球，所以现在南半球是什么天呢？现在是冬天哈，对，所以今天雪梨的气温是9度 ，OK， 所以有人觉得很冷。I have 5 years of experience in the Western salon and spa in Summerhill， 就是地名哈。And 那个地方 I work 3 days a week as a stylist and a beautician。画的线是地理答案，对不对？好，然后第二个就是他的兼差嘛，对不对？没错吧？是兼差，不怕兼差，就是 3 days a week 哈。好，然后呢 ，self-talk 就是刚刚所谓的什么负面因素，有没有看到？哦，就是。自学嘛，好，好，那刚刚讲说什么叫 beautician 呢？就是美容师，哦，美容师。This has given me a very good knowledge of current， 就是现在的 hairstyle and trend。I'm self-taught， 什么叫 self-taught 呢？借由自学、自修所得到的。And always willing to learn new technology， the technique， 永远都愿意学新的技巧。I also have a good knowledge of beauty product and treatment。And am happy to share my understanding， 愿意去分享哦。哎，各位，你以后写自传跟履历的时候，不要用文字去形容你愿意学新东西。千言万语不如亲身参与，这句话是我的口头禅。
列举一个例子，你在很短时间之内学会一样东西，列举一个例子，对不对？听懂吗？描述不如举例，听懂什么？描述不如举例，听懂什么？对不对？你可以列举你工作的时候遇到哪些困难，遭遇过什么事情，而借由什么途径学到东西，那最后怎么修正你的想法？你懂什么？对，好，接下来我们下一段。I believe my skill make me a good candidate. 什么叫 candidate 呢？还记得我跟你提过吗？找工作的时候叫 job applicant， 对不对 ？applicant， 对不对？就做什么求职者嘛，哈。然后如果说是那个什么呢 ？candidate 是什么？已经通过书面审核，已经被人家什么了？已经不是，已经被纳入口袋名单了。原则上 ，candidate 每一个应该都可以当员工，我们只想挑什么？挑最好的。对不对？所以我说，一零四在银行里面的话，讲的是那个前500大企业的时候的话，平均一份履历会收到100多份的履历，你知道吗？一个职缺会收100多份履历，其中平均只有11个人会接得到面试机会，94个人都直接淘汰掉了，对不对？所以因此书面审核重不重要？还是蛮重要。但是那11个人的话，才有机会去验证你的谈吐或什么东西的，所以你的文笔还是要学一下。对，如果不知道该怎么写履历的话，就问执法中心，他们什么都。然后的话，to be a senior stylist and A cut above， OK 哈，好，那好有一个哈 ，my skill make me a good candidate，my 意思 maybe 是让我成为 ，make me 让我成为 ，OK 哈，所以有些时候讲说 you will make a good stylist，you will make a good stylist， 叫你会成为一个人格，但这是指让我成为，对不对？但是如果说 I will make a good teacher。说我相信你会成为好老师的。Make 在这边翻成什么？成为或成就、造就。好，那 although I'm happy in my current employment, I'm looking for a full-time opportunity， 寻找一个全职机会。And therefore, I will welcome the chance to come in for an interview. I'm generally available， 就是什么时候可以联络上我们？就是星期二、星期三跟周末。好，那我们各位很快翻到第199页，我们快要破200了，快感人。写信的人是谁呢？写信人叫做 Edward King， 爱德华国王，这是什么名字？收信人是谁 ？Christopher Allen， 男生哈。然后有没有写信件标题？没有，因为这是实体书信，并不是 email， 对不对？然后呢 ，Dear Mrs. Allen， further our recent telephone call， 所以可见为什么会有这封信？因为我们最近怎么样？通过。电话对不对？然后呢 ，I would like to thank you for giving Kaiser Brothers the opportunity to participate the redevelopment project of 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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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你给我这个机会。然后再下一行 ，Please accept the letter as a written confirmation of our agreement。什么叫 confirm？ 确认。所以因此我们之前谈过事情。我现在写这封信，我当下电话谈的时候没有很确定我的态度。现在我写这封信，表示我确认我的想法，叫做 confirm。听懂什么？所以这封信是写在干嘛的？确认我们之前所谈的东西，我确认我接受。当时我说搞不清楚，现在我接受 ，It's OK。听懂什么？好，第二段呢 ？In the meantime 是什么意思啊？同一个时间哈。May I assure you that although we are a small team， 我们虽然是个小的 team，and we special our 什么呢 ？We are specialist， 我们是专家 ，so you can be confident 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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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第二段在讲我们团队的什么？的条件嘛，对不对？听懂什么？第一段确认写信的确认商务关系，第二段在讲我们的什么？我们本团队的条件嘛，对不对？所以在描述工作内容应该会讲第一段，但描述本团队讲什么？第二段。那第三段写什么呢 ？If you have any concern， 你有任何的 concern anytime， please do not hesitate to call me， 对不对？就随时联络我们，对不对？第三段比较没有什么讯息。好，那我们看一下第一题啊。他说 ，What is the purpose of the letter? Confirm a business deal， 对不对？是不是确认一个 business deal？ 你在哪个地方可以看到 ？Confirm business deal， 答案是什么 ？Please accept the letter as the written confirmation of our agreement。你可不可以把这个地方写一个一？你懂什么？写个一，这样表示说你知道答案在哪里。你懂什么？我都画画蓝线了哦。哦，答案在那里都画画蓝线了，听懂不？听得懂吗？我都画画蓝线了哈。第二题呢，
When will Thai brothers begin work on the project? 请问一下是在第几段？第一段是第二段？第一段是第二段？第一段你眼睛瞄的时候的话，你们看现在是几月几号？标题上面写现在几月几号 ？October 22nd， 对不对？那第一段有没有讲到？有没有讲到说什么时候开始工作？第一段什么时候有讲到时间？末尾，对不对？末尾讲说 ，We expect a full contract to be signed before the end of the month， 在月底之前要先怎样？会把 contract 寄给你们，对不对？那时候有没有开始工作了？还没有，可见答案是哪里找？第二段找，对不对？第二段有什么时候讲到时间呢？第几行？有没有讲 work 跟时间？眼睛赶快扫一下。第四行，对不对？他说什么呢？ Ready to start work on the 10th of next month， 对不对？现在是几月？十月，所以下个月是几月？十一月几号？十号，所以这里答案是什么？November 10th， 这题容不容易？不容易，因为要找，对不对？而且我们直觉会先去找哪段？第一段，对，这题非常非常统，并不是什么。好，下一题呢 ？What kind of company is Taylor Brothers？ 他们是一家什么样的公司？好不好找呢？好不好找？好不好找？这是一家什么样的公司？这是一家什么样的公司？要找第一段是第二段，第一段是第二段，第二段是不是？第二段哦，好，那我们找第二段。好，他说，第一个他说 ，In the meantime, can I assure that although we are small team， 我们是个小 team 哦 ，now we are specialists， that can be competent of all work， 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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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ur team 里面哦 ，A carpenter， 他们有八个 carpenter，carpenter 是什么职业 ？carpenter 是什么职业？Carpenter 是什么职业？木工嘛，对不对？而且他前面有地方讲说，什么 contract， 什么叫 contract？ 合约嘛，对不对？所以他们是根据什么来工作的？合约来工，他们不是有固定雇主，他们是根据合约嘛，他们是约定的工人嘛，对不对？然后而且他们有什么东西呢 ？A carpenter，A carpenter 哦，有八个 carpenter， 这里是 the tenth of next month， 对不对？哦，所以可见他们是一家什么样的公司？Carpentry contractor 叫做什么？合约的木工公司，听懂什么？哦，那个这个里面 carpentry 就是做木工哦，木工这名词，那个工作可能叫 carpentry， 然后的话，那个人叫做 carpenter。像我大学的时候都当过两年，当过三年木工，因为我们西藏都有英区工友，当三年木工，曾经拿铁锤把我的手打成只有三分之一，对，打下去那三分之一都掉下来，然后结果再把那肉放回去，然后再把它包起来，三天后就长回来了，这根本是异形。所以我怀疑我这边应该是章鱼的触手，是吗？然后你知道跟我打下去那时候掉下来的时候，我多痛，你知道吗？当然是筋不会痛，筋麻掉了。小时候干过这种事，所以后来等到我大三修棒球的时候，被棒 K 到 K 一下，直接都掉下来，发现我筋也不会痛。原来我怀疑是神经给死掉了。当木工是个很难忘的事情。好，接下来，所以不要以为老师文人好吗？我是粗人。然后他说 ，Further our recent telephone call， 继续讲我们最近的电话哈。I would like to thank you for giving Thai Brothers the opportunity to participate。谢谢你给我机会 ，to participate in redevelopment。什么叫 development？ 是发展嘛，对不对？所以什么叫 redevelopment 呢？就是一个地方重新这样翻修嘛，对不对 ？participate 就是参与这个字，你们应该知道哈。redevelopment 是什么东西？翻修嘛。Now please accept the letter， 请认定 accept 还是指接纳，在这里只是认定，请认定这封信是一个什么呢 ？Written confirmation of agreement， 就是正式的什么样？确认我们的合同的什么书面声明哈。Now then we look forward to， 各位什么 look forward to？ 期待这件事情哈。Being part of phase three， P H A S E 这四个里面 phase， phase 的话就是什么？Phase 就是月亮的阴晴圆缺叫 Phase， 不同阶段叫 Phase， 听懂什么？月亮的阴晴圆缺不同阶段叫做 Phase， 所以如果某个东西，如果这个简报是被 Phase out 的，表示是正流行还是已经退流行了？退流行了，对不对？说这个考试没关系，我们不用刻意取消它，慢慢就没有学生考，我就把它 Phase out 了。哦，好比说这个员工很难管，没关系，他在两个月就要退休了，他不用管他时间到，他就 Phase out。
听懂了吗？对不对？借由时间来解决问题叫 phase out， 让时间过去叫 phase out。反正这个时间到了就不在了，那你也不用去管它了，叫 phase out。你懂我意思吗？哦，这个事情时间到了就过去了，叫 phase out。OK 哦，在 phase 指是什么？就是一个事情的变化阶段叫 phase， 所以就是第三阶段 phase three of a significant project。然后呢 ，assisting the construction。好 ，assisting 是什么意思啊？协助哦 ，the construction of a ten story flat。advertisement， 什么叫 ten story？ 什么叫 ten story？ 有人说全南海最高的建筑物一定是图书馆，因为图书馆很多 story， 一个 story 就一楼一层楼，所以八亿大楼有几层？十层，所以 this is a ten story building， 十层楼的建筑 ，story 就是楼层，听懂什么？哦，所以图书馆有很多 story， 所以图书馆很高，因为图书馆都不是书。所以 ten story block of 什么呢 ？apartment， 所以十层楼的公寓大楼，木造公寓大楼开始了。